针对鬼子高官以及各种汪伪汉奸，国共两党都是杀之而后快。华中帝是军东将司令官柳传平铸造投毒，5年前其部队制造了人神共愤的南京大屠杀，鬼子34师团宫本武藏被暗杀，遗臭万年的731部队所在的关东军防疫及水不遭袭。第15师团田中茂大佐被父子砍死。日本华东宪兵支部内，特务科机关长武田查到，近日针对日伪高官的一系列暗杀行动，都是由反日组织领导人老枪策划的，但此人一直神出鬼没，没有任何关于他的信息。武田决定要从暗杀叶剑波的地下党嘴里撬出关于老枪的信息。手下汪伪特务处处长王田香正在亲自拷问没能逃掉的地下党，他将一种香料涂在女人身上，一旁的恶犬流着口水，蠢蠢欲动。说吧，早晚都得说。见女人不为所动，王田香将香料全部倒在女人身上，随后放狗咬了上去。房间内传来女人凄厉的哀嚎，可即使被狗咬，她依然没有吐露半点信息。王田香无计可施，只好找来用